牛奶，牛奶嘿。侬要同牛奶有关系？我学生是系学嘅有嘅设计。哦，你本来好设计，唔系学料理嘅。诶，我设计就是帮公司做 CIS。哦，该不会呀？送票商标全部都是，连那个牛奶干呢，都是我去工厂车模的哦，包括这个就整个古爷也给牛奶关对，包括伊个公司的sản夫，车子车辆的外标哦，还有单枪产品，对，那整个公司的 CIS，因为我后上的是系做的。哦，等于伊亚规间公司的视觉视觉系统，哇，都见还系用嘅。哇，应该有20，你有那讲出来按斗西，那可以来喝啥？那时候偷赛机的经历啊，是好的吗？你刚刚是快乐的吗？还是辛苦？辛苦又快乐又感动。因为耶四方公司的调价，很多菜难。哦，你看我到现在还记得。人吼，也个人改好，很客气。人家他后上来就可以跟大老板一起啊，所以他很客气啊。哦，然后每摆吼，来俺后家风吼，又做一太熊的牛奶，太假色。哦，那去感受它的那个鲜乳的生产的甜美度，某雄土。用心，他在用心经营他的农场。人家要设计几个这个 CIS 系统啊？对，而已久啊？1年半哦。1年半。你看调价定爱吼，定我们的团队按久，能生产出来，能做出来，然后他的牛奶才上市。